来的呢？其实一开始是一对国外的兄弟，他们去外面露营，就像大家一样去外面露营，他们车上只有冰桶。那因为天气很热嘛，那车子他们要长途的旅行，里面冰块都融化了。当他们口渴到不行的时候，打开后车厢只看到冰桶，还有里面的一滩水。那去发明这个行动冰箱的原因，他们就想，如果我可以把家里面的冰箱搬到户外，那我什么都可以冰了，不管海鲜，不管是饮料，不管是啤酒，不管是可乐，甚至你还可以冰冰块在里面，它都不会融化。那于是他们就开始着手研究行动的制冷系统。那过了将近100年，Waco 到现在已经是全世界最大的行动制冷的厂商。跟他合作的有各大车厂啊，像是宾利、宾士，那甚至是 B&W， 就是它的里面的那种豪华房车里面的冰箱制冷系统都是他们的。那再来从2005年开始，美国军方悍马车里面用的制冷系统也是他们。2008年的奥运指定的也是他们。再来2010年的世界运动会也是他们的，都是指定他们的厂商。那甚至时至今日，连世界卫生组织他们用的冰箱再简体的那个，也都是 Waco 的品牌出厂。所以 Waco 这个冰箱可以说是全世界最好、最知名的品牌。那我今天主要是要介绍一下他们这一个最新系列的 CFX 系列。那这颗冰箱，大家一定会问，那它跟家里面的冰箱有什么不一样？家里面的冰箱制冷系统跟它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我们 CFX 系列它是可以耐震动，那最高倾角也到45度，都可以正常运转。再来，其实它现在有运转的声音啊，它现在有运转了，但是大家可以听到它几乎是没有声音的。那这是它设计独特的地方。家里面冰箱一定有轰的声音，那或者是家里冰箱你可能只要地震，或者是你去推它一下，稍微倾斜，它的冷媒就是它冷媒运作只要有不稳的话，它就会停机。那我们的冰箱是完全不用担心的。那再来，我们的冰箱是车用、家用都可以用。那我们现在店里面直接就是接110的插头。那大家在营区啊，或者在家里面也是可以直接接110的插头。那我们在车上的时候怎么办呢？我们原厂也是有附一条车充的线，可以看到这个点烟头，我们也是直接接在车子的点烟头就可以了。那大家也会有好奇说，那如果我接在车子上，会不会有害车子发不动的问题？那这也是不用担心的，因为它里面有内建电瓶的侦测，它的电压侦测是绝对不会让车子会有发不动的问题。那这是它几个专门为行动冰箱而设计的特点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讲一下，它实际上会用在什么地方呢？首先，我们露营的时候一定可以用嘛。我们野餐的时候一定也可以用，因为你有生鲜的产品。那甚至是你去钓鱼的时候，你的海鲜你就不用像以前一样准备一个大冰桶，里面塞满冰块。你可能40升的冰桶有20公升都是冰块，你能装的就只有20公升。对，那我们的冰箱像现在现场这个是50公升的，那你可以装的东西就是实实在在的50公升。那我们的制冷是从正10度到-22度，所以不管你要冰蔬菜、冰牛奶、冰水果，只要你家里面冰箱可以冰的东西都可以设定。那像我们一般露营会建议就是设定可能在-10度到-12度，因为冷空气是往下堆叠，大家可以看一下里面的设计。我们冰箱会有一个冷冻室跟一个冷藏室，那制冷的管线都在这边，所以当我们设定的温度，像现在是-4度，我们最下面、最底部这边就会是-4度，那我们就可以放肉类，或者是比较需要冰淇淋啊，就是那种需要低温的。那再高了一点点的话，它温度会再高一点点，大概3到5度。那中间我们就可以冰牛奶，那在上面就可以冰生鲜的蔬果。因为温度太低，蔬菜也会冻伤嘛，所以它的设计就是让整个冰箱会有3个温层。那最旁边这边大概会比里面多10度，所以这边大概就会是14度左右。没有10度了。那这边的温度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放饮料。对，那这是它冰箱内部结构的设计，所以你一台冰箱你就可以冷藏、冷冻。那像是你如果像一般我们要带比较高级的食材，龙虾、牛排等等，我们也是都可以把它冰在最低温的地方。那这个是完全不用担心的，就是你不管冰什么，家里面冰箱能冰的它都能冰。其实只要这样想，行动冰箱就是这么简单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会来跟
跟大家解释一下它的设计的部分。我们可以看旁边这张图，我们这一颗压缩机冰箱搭载的是威口原厂设计的压缩机。那威口，它是全世界最厉害的智能品牌，所以它设计的压缩机一定是，行动智能来说是最方便的，那也是最厉害的。那再来可以看到这个，这就是这颗压缩机搭载的独创的技术 VMSO 第2代。那这东西它会就是一个完全的变频的设计啦，就是它会侦测你设定的温度，现在的温度，那去调整它用什么样的转速可以达到最省电的模式。所以看到我们 CFX 系列全部在能源评比的部分都会是 A++，就是最高的等级。那再来这边 AC/DC 的变压器，我们刚刚有跟大家介绍过，你不管车用家用都可以用。那它的面板设计其实也是有别于市面上所有的行动冰箱，它是做斜的，并且是密闭式的设计，下雨天雨水也不容易渗入。那再来是它的蓝光 LED 灯，这个就算你在强光下也是可以看得很清楚。再来每一个按键都是有经过按钮测试的，所以你可以用年限一定可以用得非常久了。那我们全机都是有提供5年的原厂保护，不管是压缩机或者是机械的部分，所以它的耐用程度是非常大家可以放心的。那还有我们这一款，当你在车上的时候有接车中线，我们这边就有一个 USB 的孔，可以让你就算接着冰箱，大家还是可以使用手机，就不会因为它的那个充电孔被占住，然后就不能用一些车子要用的电器产品。然后再来是它的上盖设计，上盖设计我们这边都是用最新的专利密封条，所以它在保冷的效果也会是非常好的。它的冰箱壁也是做市面上全部最厚的，所以在你不插电或者是你在运转的期间，保冷的效果一定会是市面上看到最好的。再来是它上盖的设计也非常特殊，它是可以直接拔下来。那不管你要做清洗或者是拿东西的时候，那甚至是你的车子，你想要换边装，也是可以。好，那这是它的一些比较特殊的设计。然后再来，我就要介绍一下冰箱的配件的部分。冰箱的配件有保护套。那保护套有什么用呢？当它这个保护套不只是隔尘隔水，它还有保温的效果。它里面都会有一个铝箔层，然后还有一个隔温层。那这东西你装上去之后，冰箱的冷空气就更不容易逸散。那一方面可以让保温的效果更好，也可以让制冷的时间更短。就等于我们之前有实际就测试过了，有装保护套大概会省电5%到8%左右。那再来是防水跟隔尘的效果也是非常好的。那再来就像我提到的，我们还有一颗行动电源。那大家看这颗行动电源小小的，它可以提供稳定的12伏特输出。那光这一颗电源就可以让行动冰箱运转，8到24小时，就看你设定的温度啦。当然你设定越低温，它大概时间就会是6到8个小时，对啊。但我们一般正常使用的话，12小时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那这就是大概 CFX 还有它冰箱配件的部分。谢谢大家。